姐姐祝你新婚快乐，心如你要幸福哦，好，我们家全家都祝福你啊，哈，祝早生贵子，百年好合。祝他们早生贵子，百年好合。祝新郎新娘白头偕老，早生贵子。祝这对新人都能够幸福美满，谢谢。祝姐姐百年好合，婚姻美满。友谊爱河，白头偕老，谢谢。叶静茹认识你很久了，现在不知道讲什么，但是希望你一定要幸福。结婚之后生了小孩，你还是要跟我一起追星哦。Hello， 静茹，算命说得很准，你终于如愿以偿的嫁出去了，希望你以后要一直幸福下去哦。我13岁跟你认识到31岁，祝你能够跟小白长长久久。永浴爱河，早生贵子，谢谢。叶静茹，先祝你永浴爱河，早生贵子，然后白头偕老。然后我们有一个问题想问你啦，就是我们刚刚在讨论说，我们从在经历你中换了几次班？对，我们讨论不出个所以然啦，希望你可以帮我们解答，到底我们是什么班变会班？对，你他。太丢脸了，你自己回去帮我们想一下再告诉我们。那祝你那个新婚愉快，然后早生贵子，恭喜恭喜静茹，她终于嫁出去了。对，就是希望那个小白可以好好的照顾她，然后希望她可以完成她的心愿，赶快生一个小很可爱的小 baby 这样子，再让我当干妈。好，那祝你新婚愉快。小茹祝福你，赶快生宝宝，然后，赶快请我们吃油饭。你幸福愉快，白头偕老，对，百年好合，然后赶快生一个小孩，让我抱一下。就简单祝福这个百年好合，早生贵子。死会了，我好伤心哦。新郎不要杀我。祝你们一定要幸福哦，谢谢。静茹，我发现你照片跟你本人一样漂亮了。对啊，然后祝你早生贵子，然后你要每天都很开心。对，是啊。祝你早生贵子，我小妹跟大姐一起祝福你。那个叶静茹，仅代表暨南大学工程系，祝你未来都幸福顺利。姐姐，祝你早生贵子。